难难难，道德悬，不对知音不可谈，对了知音谈几句，不对知音枉费舌尖。我觉得这个定场诗其实特别有意义，不对知音枉费舌尖，怎么呢？货卖与实价呀，对吧？这个我弄一挑卖辣椒，那我最好就是奔成都啊、重庆啊，人的人喜欢吃啊。我非得弄点这个，我奔上海，人家那一直说着啊，吃不了，吃不了，我还给人卖，那就不对黄了。观众也是如此，不是说人都爱听郭德纲，人都爱听书，那不可能。痴心妄想，天下没有任何一种艺术形式和一个演员能够被所有的人都认可，不会啊。人家那个美国那电影明星红的跟什么似的，是吧？打我跟前过，我也未必认识人家。我认识那俩唱梆子的，给他放到德国去，给他放到哪儿去，人外国人也不知道他是谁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最重要的就是这句话，知音不在多，一个胜十个啊。也就谢谢您各位，您就是我的知音呢、啊。没您各位养活着啊，我估计早挑挑我卖辣椒去了，咱们就成都见了。嗯，闲话少说，书归正传，故事嘛都是假的，但很多故事听完之后啊，您咂摸咂摸滋味，拿网络话说就是你品，你细品啊，你琢磨琢磨故事背后或多或少有一点对您有用的东西。今天咱们这书啊，这一杆子又撑远了。明朝正德年间，正德皇帝在位，故事发生在浙江台州府天台县。在这儿呢，出了这么一个有意思的故事啊。咱们这男一号，按电影来说呀，得有一男一号啊。男一号是个秀才，姓韩，叫韩子文，小伙子这份的，人有人才，文有文才。你要说写字儿，拿起笔来，刷刷点点，撇撇如刀，点点似桃，栽花种柳一般，那个字写出来漂亮。打小人家孩子就念书，什么叫五经四书啊？大学、中庸啊，论语啊，郭德纲相声选啊，人都念过，很厉害啊，很棒。哎呀，有人说怎么这里还有郭德纲相声选呢？啊、哎，您原谅我念书少啊，反正就是您这么想吧。一个出色的秀才，啊，文学出众，也就是像韩秀才这样的，非常的棒。但是呢，天下的事情没有十全十美的。这孩子这么好那么好，家境不好，父母双亡，就剩他一个人了，韩秀才。很年轻啊，十八九岁，什么都没有，自己啊就是会写诗，会念书，会作文，就盼着吧，说有朝一日进京赶考，得中个一官半职，为国家效力，这是你的目标。但是现实一点，你得活着，没有什么进项，家里边归了包堆儿，就有二三十两银子，就这点存性，怎么办？跟前有俩不错的朋友，也是念书的秀才，一个姓张，啊，一个姓王，张秀才、王秀才。哥俩没事就跟这小韩就说，兄弟，我们觉得你应该说个媳妇儿，你这老大不小的了，总是一个光棍过日子，这也不像话呀。一说这个呢，这小韩就害臊了，哎，别别别，我还年轻，别去，还年轻呢啊，这个男子汉大丈夫，你怎么着也得
找个媳妇过日子，有人伺候了你，啊，也是个好事儿。不不不，我有志向，功名不成，誓不娶妻。就说我在事业上如果没有什么发展的话，我宁可打光棍。人家俩人就说你这个有点偏差了，娶媳妇并不耽误你念书啊，是不是？谁说的呀？考状元必须是光棍儿，不可能啊！人家那个五六十岁的那个都有孙子的人还敢考去呢，很正常，对不对啊？所以你别这样，这哥俩就劝他，这都是好朋友。开始说不往心里去，说来说去，最后呢也活动心眼儿了。行吧，你们哥俩老这么说，也有道理。可有一样，我这个家境一般呢啊，人家是不是得特别有钱才娶媳妇？这哥俩乐了，那你说的吧啊，你就踏踏实实的，咱们找一媒婆，找一媒婆来呢，给他点钱，让他找去。哎，两口子过日子，穷不穷、富不富的不重要，穷有穷的过法，富有富的过法，啊，万一明年赶考您投名状元呢？他摇身一变，官太太了，对不对？这个东西都两说着，找媒婆吧。跟哪个媒婆说呀？媒婆都做哑花子，为什么呢？没有油水。你要说这此地首富，哪怕这首富142岁了。媒婆也愿意去说，你做生意人家多挣钱呢，你这个哎呀，都不爱来，哎，最后呢，跟他们住一趟街上，有一媒婆，这还算是好心眼儿，勉勉强强的答应了，行吧，小韩呐，我给你试试，啊，看看谁家的闺女愿意给你，但是你可别催我。因为这东西也不是催的事儿，我看看人家乐意不乐意。当然了，人家乐意呢，还得你乐意，两家都成啊，这才叫娶媳妇呢，好不好？哦，是是是，来，我这里有一茶之敬。说完之后，小韩从怀里掏出点散碎银子，就给了媒婆了。媒婆说：“嗨嗨，得了，您这个您自个儿留着吧，别别别。”您这个跑腿儿也怪辛苦的，您一定拿着啊！买饭不饱，买酒不醉，是我一个心意。哎，得了，那我们就愧领了吧。接过点散碎银子，媒婆就走了。要说起来，这个媒婆就算挺厚道，还真上心了，满处问去，好家伙，费劲费大。但是跟谁说，谁都做哑花子。秀才，小韩，韩子文，据说是文才不错，可是家太穷了，对吧？我们闺女嫁过去不是跟他对诗啊，对吧？我们也不是找同学呀，我们是过日子呀，啊，孩子过去跟他一块儿，俩人喝风啊，这也不成，问了很多家都不信。哎，这一天。问准了一家，当地有一个老秀才，姓许，言无许，许秀才，家里有一个闺女，闺女岁数不大，19，但是呢，守寡呢。18那年，这闺女就嫁人了，嫁过去一年，丈夫死了，又回家来，啊，守了寡了。哎，说这挺好，媒婆觉得这不错。啊，跟人家老秀才一说，您看这多好，啊，他们家就是家境贫寒一点，您也是念书人，他也是念书人，您这闺女要嫁过去之后，错不了，啊，那孩子文质彬彬，挺疼人。老秀才还挺犹豫，小韩啊，是啊，你别看我这闺女守着寡。啊，嫁过一回人了，差一点的人家我还舍不得给。哎呀，那您说怎么着呢？咱们这样啊，他穷点我也不在乎。这不是到年底的时候吗？
府学考试，啊，你让他去考去，他得考一个优等，考完之后是优等，我这闺女就给他了。要是考末等，你也不用再来了，咱们就拉倒了，啊，我们家就是这点小要求，哎，成您那成，我跟他说去。那会儿回来了，哎，跟你说呀，小韩啊，许家老秀才有一闺女，嫁过去一年呢，丈夫就死了，现在守着寡。但是呢，你别看这样，人家还有要求，说这个年底府学考试的时候，你得是优等，那考差的话，人家闺女不给你；要是成的话，哎，到时候你们就，成个小两口了。哦，好。那谢谢您了，大婶啊，让您费心了。我好好的念书，我争取考试的时候拿一个优等。真用功啊，好家伙，天天不出屋啊，没别的事儿，就跟屋里边看书啊，除了看书就是写东西，啊，没有别的业余爱好。他这状态跟我差不多，一天到晚就不出去喝酒去，哼，写字儿念。哎，这一晃到年底了。这个秀才们、县里的啊，都聚在一块儿，这个考试，府学嘛，府学考试的时候，有打上边要来一个监考，啊，监考的官员，这官呢姓梁，外号叫梁半截儿，您听这名儿，这事儿就算完了。怎么呢？梁半截儿这个官啊，对这个文字啊，不是特别理解。对数字特别理解，啊，你要说多少钱一两银子换多少铜子儿，一个铜子儿买什么东西，如何如何，那个闭着眼喝多了都能给你算出来。他是个数学家，别的不爱，就爱钱，啊，有一次得病昏过去了，最后实在不行，家里人弄一大口子里边装铜钱，啊，俩人站在床头一抖了这袋子，哗啷哗啷一响，啪，他就坐起来了，啊，这个人沾钱没命。梁半截，梁大人，他来监考。他一来监考的话，那一定会有人找上门来。财主们啊，家里的孩子都希望考试能拿好成绩呀、啊。这儿领来了啊，这个梁大人啊，这是犬子啊，这是梁大人，你们的主考大人啊。梁半截看看，多大了？18了，去年多大呀？去年45啊，去年45。家大人这赶紧拿出一元宝来，搁在桌子上。梁半截拿手就捂住了。哎呀，这个孩子幽默诙谐，就看着这么可爱。哎呀呀，这考试必定是优等啊，必定是优等。拿人钱财与人消灾呀！那又来一个啊，那个梁子仁，这是我儿子啊，您看看吧。过两天也是参加考试的啊，姓什么呀？不知道，叫什么名字啊？不知道，多大了？不知道，谁是你爸爸呀？我是你爸爸。你看这玩意儿，来这么一货，他爸爸赶紧啊。拿一兜子，咣当一下子扔桌子上，梁半截拿手往这兜子上一搭，就知道都是银子块儿。哎呀，这个孩子是很可爱。他说他是我爸爸。哎呀，一指这袋子，要是有这个的话，他可以是我爷爷。你这都是这个玩意儿啊！眼瞅着考试了。秀才们都来了，真的假的，认字儿的不认字儿的，一脑袋浆子，一脑袋面茬，一脑袋这个豆浆的，全来了。考吧，考完得发榜。一发榜，小韩差点没气死。怎么呢？缺心眼儿的都在前边，都中，都是优等。他们这好的呢，都是末等。为什么？你没花钱。哎呀！看着这榜，小韩呐，顿足捶胸，恨骂连连呢。
这哥俩他这朋友张秀才王秀才就劝就拦着他，得了得了得了，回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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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用啊，那有什么用处，是不是扶着他回家劝他，嗨，不以一时失败论英雄啊，这以后还有机会呢，这回就是赶巧了啊，听人说了这梁半截贪官污吏啊，这些个人都花了钱了，咱们那什么无所谓，别往心里去，别别扭，我能不别扭吗？啊，我这个一个是我自己要强啊，你看了吗，我在考场里写的那卷子，我根据记忆我回来又写了一遍，你们大伙儿瞧瞧吧，大伙儿一瞧写的真好，字字珠玑，但是没用啊，对不对啊，主考大人看的是银子，看的不是文字，一点用也没有啊，文字再好不重，这一下算完了，什么完了，婚事完了呀，人家老秀才还等着，怎么样说不怎么样啊，考了一个末等啊，那就拉倒了，这事就没有了，再走的街上再碰见那媒婆呢，人家媒婆也不提这事儿啊，也就是客客气气的出去啊，吃饭了吗，哎好，回见回见回见，小韩也不好意思再说，就知道哎打算娶寡妇这事儿黄了，心里边别扭，但是呢一门心思跟屋里边好好的念书，我一定会出人头地的啊，这一晃啊有仨多月啊，这仨月里边国家有变化，什么呢，正德皇帝宴驾，皇上死了，新君继位，就是嘉靖皇帝，咱们民间不是有一个传说吗，正德无儿访嘉靖啊，那是单独的一段书，咱们就不细说了啊，要细说那个小韩这结婚这事儿啊还早着呢啊，反正是嘉靖当皇上了啊，这个新皇上一继位挺复杂，首先说得选秀女，充实后宫，皇上娶媳妇这个复杂了啊，这不像民间老百姓娶一个有那大财主三妻四妾那就了不得了，皇上可不一样，三宫六院72嫔妃108个媳妇，而且还有3000秀女充实到后宫里边去，州城府县刷出来皇榜，地方官满处去找去，年满16啊，凡是有这样的闺女登记在册，到时候往京城送，送进皇宫，这消息一传来都吓坏了，为什么呢，有人说这不好事吗，皇上选，列位皇上选你也未必见得着皇上，对吧，那娘娘她满盘就那几个呀，大部分的姑娘到了皇宫里边就是使唤丫头嘛，宫女嘛，挨打受骂弄不好把命扔到里边，这一辈子就算糟进那儿了，你再想象普通人家小两口过日子这是不可能的了，家家吓坏了，怎么办呢，那赶紧吧，咱家有闺女赶紧嫁了吧，你只要一结婚嫁人了皇上就不要了，呼，普天之下拉郎配，什么叫拉郎配啊，满大街找小小子，无论是谁赶紧快来，有媳妇没有把我这闺女给你啊，赶紧，过了些日子又传来信儿了，说这个秀女要是进宫啊，每10个秀女得1个寡妇压着走，好家伙，寡妇也炸了庙了，了不得啦，皇上连咱们都要啊，寡妇也嫁人，有人说不能吧，要那些寡妇干嘛，不是，据传说呀，1个寡妇看着10个姑娘，进京之后呢，这个10个姑娘就给皇上了，这寡妇呢就分给太监了啊，那玩意儿谁受得了啊，寡妇也满处找人去，一时间街上这老爷们不够用的了，就乱了套了，外边怎么闹呢，小韩不知道，他也不好掺和这个，他天天跟屋就是写字啊看书啊，就这么自己待着，不错了，那俩哥们来了，张秀才王秀才，你别老跟屋里待着呀啊，这念书不念傻了吗，是不是，
没事你也出去散散心，咱仨一块儿去。我先不去，我这篇文章没写完，你们甭管我啊。我写完之后，我自个儿也上街，我活动活动，遛个弯儿，见见太阳，喘喘气儿。哎，对对对对，你可千万别老跟屋里这么捐杂，读书读了都傻了。你看你脸色都不好看啊，该出去逛逛就逛逛。愿意一块儿，咱们一块儿啊，成成成，改天咱们一块儿吧啊。我这两天弄完了，我自个儿活动活动，成。哥俩真好，他这儿呢跟屋写，写差不多了啊，这就到中午了，吃点饭吧，好歹吃点饭，喝点热水。下午呢还眯瞪了一会儿，按现在钟点说，下午2点半他起来了啊，活动活动，也确实是得出去散散心，因为老是在屋里待着，现在这个眼睛啊都有点花，看书时间太长了。对。上街散散心去，换好了衣服，由打家出来就上街了。啊，刚一上街，由打对面来了一位啊，这主到跟前儿，报案当胸，哎呀，这不是韩先生吗？他是一抬头，哎呦呦呦，认识，谁呢？这人呐，姓金。是在这儿开当铺的，徽州人。你过去开当铺的呀，徽州人特别的多，人家善于理财，这是当铺的那个老板。但是呢，过去来说，当铺的老板有一个官称叫朝奉，就是掌柜的意思啊。姓张，张朝奉；姓王，王朝奉，就是这个王掌柜、李掌柜，是这个意思啊。这人姓金，金朝奉。啊，金朝凤这儿一抱拳，小韩赶紧还礼。哎呀呀呀！哈哈，金朝凤，您挺好的，我挺好的。韩秀才干嘛呢？跟家念书呢。哎呀，真棒，有识之士啊！问你点事儿，娶媳妇了吗？啊，这都不挨着啊，哪儿与哪儿啊？刚问完，您挺好的，娶媳妇了吗？没呢。好，没娶媳妇儿，可好。他这就愣了，是这什么话？这叫我这光棍一人怎么好呢？金朝凤啊，这个脸上很着急。我有一个闺女，今年刚16，貌美如花。我这个家境你也知道，虽然不敢说趁多少钱，但是瞧得过去，没有别的。把我闺女给你吧，我求你了。啊，您当个媳妇儿好不好？添麻烦，受累，受累，受累，受受累。小韩就愣了啊，怎么天底还有这事儿？我仨月没出门，世道变了。之前我说娶个寡妇，人家还设置了很多障碍。现如今这个家里挺有钱啊，上赶着让我娶的闺女，还一劲儿跟我客气。哎，这个，哎一愣，金朝凤有点尴尬，那什么。那您也觉得我说话有点莽撞啊？这不是家敬爷选秀女吗？天下的闺女都得进宫啊！我们是不愿意让闺女远离故土、远离父母，就想就在咱们这儿找个好人家嫁了就得了。所以说呢，这两天也一直想这个事儿，没有合适的主，跟前差不多的光棍都让他们给瓜分了啊！这是正好看见您了，我真是喜从心头啊！您看您能不能答应我这个很冒昧的请求？哦，这个天下还有这个事情啊！那什么，金朝凤，您这是一片好意，但是我得跟您说清楚，我是个穷秀才，我家里归了包堆儿就这20来两银子，另爱过的门来怎能受此贫寒？不要紧的，不要紧的啊！咱们是爱好做亲。我心甘情愿，什么钱不钱的，那不重要，不重要啊！只要你赶紧就娶我闺女，这事儿就成了。您说的我脑子现在还嗡嗡的了。您说这是真的吗？我能拿我闺女开玩笑吗？我那个闺女那是貌美如花呀，如花似玉啊，如爆米花似烤山芋啊！不是这词儿不对，就是特别好看啊，你一定会满意的。哎，您这一说，我真是，我当然很开心。
我一个穷秀才，谁愿意把闺女许配给我呢？是吧？承蒙您老人家不嫌弃，但是我得问问您，您这是真的？您这还是说着玩儿啊？哎呀，我能闹着玩吗？这是真的。好，那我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，说出来您可别恼我。你说，你说，只要你娶我闺女，怎么都行。你说吧，那个，要是真的话，咱们两家得写个字据。啊，咱们得找保人，把这事儿立在文字上，千年的文字会说话。哎，写完之后了，我才能相信这个事情是真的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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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还害怕你跑了呢。哈哈哈，你找保人吧。啊，你找保人，你随时，你一会儿就找我去。啊，今儿也行，明儿也行，抓紧，听见了吗？啊，好，我明天吧，好吗？明天我上当铺找您去。好，好，哎呀，实在是添麻烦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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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千恩万谢。转身走了，他走了，小韩站在街上愣半天，还有这个事儿呢？啊，天底下真有这个半悬空中掉馅儿饼、醋碟儿、牙签儿啊，掉这好事儿？这个玩意儿，我得问我那俩哥们儿去，有俩朋友吗？张秀才、王秀才。回去找这哥俩，哥俩乐坏了。好啊，这个你犯什么糊涂啊？就是真的呀，一定是真的呀！啊，你这些日子不出门，好，嘉靖爷选秀女，这天底下鸡飞狗跳，乱了套了啊！你这事闹的，我跟你说，你是不知道，我们家我舅妈下来都躲起来了。后来我舅舅骂他啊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他才跑回来啊。这好事，明天我们俩跟你去，咱们到那儿让他写个字据，好不好？咱们也算把这婚事定下来了，就如同下聘礼是一样的。好，那明天有劳二位。好，咱们一块儿。转过天来，哥仨聚齐了，奔当铺。到当铺一瞧啊，金朝凤站在门口，抻着脖子，怎么还没？哎呦喂，老天爷爷，你可来了啊！就怕你反悔啊！快来吧，哥仨过来啊，先施礼，都认识，你们都街里街坊的嘛。这俩秀才也高兴啊，金朝凤给您道喜啊！哈哈哈哈，令爱嫁给小韩，我跟你说，日后啊，他要是功名得重，你享不尽的荣华富贵啊！哎呦，谢谢两位，谢谢两位，借两位的吉言啊！进来吧，进来，上屋说来吧。进来了，这坐在这儿啊，沏茶。刚才洗的水果摆了几大盘子啊，那个什么，那个二贵，二贵给拿点纸来。二贵，因为这个当铺啊，他这个有严格的任务分配，因为盯着柜台呢，有头柜。有二柜，有三柜，不一样。头柜来说，顶级的什么玉器啊、古玩瓷器啊、老字画啊，这头柜跟着盯着。二柜呢，就什么一般的服装啊，哎，乱七八糟的，稍微值点钱的二柜。再往后，什么旧衣裳啊、破毯子，就归三柜了。哎，他二柜，二柜，二柜的先生姓陈，二柜，那个把咱那纸笔墨砚拿来，我们得用。哎。二贵给捧过来了，都搁这儿了啊，放这儿了啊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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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金朝凤说：“这个咱们也别磨蹭了啊，啊，这事儿也都说明白了。我有一闺女，16岁，啊，我是憋着许给韩秀才，也答应我了。咱们今天呢，咱们就这样，咱们就今天就等于是合婚批八字儿，咱们就换了帖了啊，就如同这事儿就定下来了，好不好？”来来来，我先写，我先写，提笔先写，姓什么叫什么，闺女多大，生辰年月，打算许给韩秀才为婚，如何如何，这写完了。来来，该你了，该你了，小韩也得写啊，啊，跟刚才一样，无外乎是立个合同吧，姓什么叫什么，出生年月日时辰，啊，跟金家做亲，写完了，签字，摁上手印，啊，一边一张，都收好了。收好了之后，这俩哥们说：“这个您两家是不是得换个信物啊？对吧？”啊，对对对对，这个很重要啊！
小韩说：“我那什么想了半天，我是应该啊，或者给姑娘买点什么，或者怎么着的。但我也确实是家境贫寒，拿不出来，我就还剩这个20两银子。我今天把它包出来了，打怀里掏出一包来，啊，包得很严实，里边20两银子，确实少了点啊。但这是我全部的家当，表一表我的一片诚心，岳父大人，这就换称呼了。”岳父大人，啊，请您笑纳，这是我给姑娘的一份聘礼。接过这银子包来，金朝凤直做牙花子，怎么呢？确实是少点儿。他家太有钱了，开当铺的呀，你想想啊。哎，但事已至此，也没什么说法。哎，行吧，你等我上后边去啊，我找姑娘给你要点信物去。到后边找孩子，因为之前呢，跟老伴儿也说过这事儿啊。头天晚上商量，事到如今情况紧急，咱也是万般无奈啊。我就把闺女许配人了，许配给这个念书的这个小韩了啊。人还行，哎，有点人才，小模样，哎，长得也挺精神，挺好。就是一样，就是家里太穷。老太太说：“那怎么办呢？现在也不是考虑穷富的问题啊，是不是？得了，看闺女乐意不乐意吧。头天晚上把闺女叫出来了，跟闺女说呢，姑娘脸都臊红了啊。那个年头人不像现在似的啊。这一说，姑娘说：‘我倒听说过有这么一人啊，人好就行，钱不钱的不要紧。咱家不是有钱吗？是吧？到时候爹您把咱家钱给他点儿。’一说这个，他爸爸心里直哆嗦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”赔了闺女还得给钱啊，这是昨天晚上说的。那么今天呢，要交换信物了，他又奔后边去了，把闺女叫出来一说这事儿，说人家呀，给了这么一小包，这包里是20两银子，虽然说不多，这是他的全部身家，也是表一表诚心。闺女，你有什么东西给他的吗？姑娘臊得脸都红了，转身回后屋。那姑娘得做这个女工啊，没事什么绣个花啊，哎，做个鞋什么的。旁边有剪子，抄起剪子来，把头发打开，剪下一绺来，头上挽了一个同心结，啊，然后呢，找块绸子一包，拿出来了。爹，您把这个给他吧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我的一绺头发。哎呀，闺女，怎么给这么些个？给2根就得了吧，不像话！哎，我给他拿去吧。由打这儿出来，奔前边当铺，韩秀才还等着呢。哎，金朝凤来了，给您这个，这是我闺女的头发啊，挽了个同心结，然后这是一份心意啊，这就算行了。贤婿，你接过去吧，叫贤婿接过去了。哎呦嚯，小韩双手接过来。这是我媳妇给我的定情之物，很开心，大家都很高兴。行吧，这说我回去安排安排，规制规制，然后等差不多呢，找一个好日子，咱们商量商量什么时候把人娶过去。老头说：“好吧，那等你消息吧。”这儿出来，张王两位秀子很高兴，喝酒去，喝酒去。我们最好的哥们儿，现如今有媳妇儿了，太棒了！喝酒去啊！你甭管，我们花钱，我们有钱，喝酒去。坐在小饭馆里边，要了几个菜，烫了2壶酒，吃着喝着，开始挺高兴。吃着吃着，小韩呢，直做牙花子。这哥俩问他又怎么了？不是挺好的吗？是挺好的，我是想。事儿是定下来了，什么时候迎娶啊？那看日子呀，翻翻黄历，挑个好日子，咱们好迎娶啊。不是啊，好日子哪天都是好日子，问题是没有钱呢，对吧？家里就那20两，我还都给了他了，我必须，你说我得收拾收拾吧，那屋子我得从糊糊顶棚，四白落地，添点被窝，添点褥子。啊，家具乱七八糟的，我一个人过日子怎么凑合都能啊。但他娶人家过来了，人家家里挺有钱，姑娘也是娇生惯养的，我现在任门都没有，这怎么弄呢？啊，哥俩说不要紧的，
那什么，那个，你算算账，你看看你需要多少钱，我们哥俩给你添。哎，不不不不不，我就不能那什么啊？那客气什么呀？自个儿哥们儿，你先拿着。不不，我想去吧，我有办法，我琢磨琢磨啊。实在不行了，我再跟你们俩张嘴啊。这吃完饭了啊，很高兴，哥俩把他送回来，人家回家了。他晚上自个儿坐在屋里琢磨，刚才说了，我回去想办法，哪有办法啊？对吧？只不过是不好意思找朋友要钱张嘴，但是回到屋来，关上门，冷冷清清，孤孤单单一个人坐在这儿，孩子可为难了，真没辙呀。哎呀，心说再推一推往后，反正是也定了亲了，那过去有这个定完亲之后了，两三年没迎娶的也都有啊，万一哪天我赶考我得中了，或者有什么事儿能有钱了再说啊，反正他也不催我，现在我们都立了合同了，行吧。就这么劝自己，一晃仨月过去了，这些日子市面上太平了，嘉靖爷选秀女这风啊刮过去了。可能是啊，皇宫里边也没这么些房，也用不了这么些个秀女，这事儿就拉倒了。州城府县的差人呢也不下来催了。后来一问呢，衙役们说这事儿完了。啊，之前说是要人，现在不要了。啊，这没事了。这一说没事了，金朝凤直抽嘴巴。早说呀，你说没事，我这儿有事儿啊。我如花似玉的一个大姑娘许配一穷鬼，哎呀，这可怎么弄啊啊！后悔了，跟自个儿老伴儿，俺人吃饭就说这事儿，我真后悔了。那呀，那会儿也太荒促，怎么就给了他了呢？老伴说：“那你是怎么办呢？他那会儿那么着急，家家害怕，那也不怪你，是不是？这不就一时糊涂吗？这把闺女许配他了。哎，跟闺女商量商量吧。闺女，爸爸跟你说点事儿。什么事儿？之前许配这小韩这事儿你还记着吗？那我怎么能忘啊？不都说好了吗？是啊，那个你说咱要是现在……”咱们新鲜新鲜，换一个主你愿意吗？哟，爹您说这什么话呀？啊，虽然说一家女百家求，但是咱们已经跟人说好了，信物都换了，我头发都给人家了，是不是？咱们哪能出尔反尔啊？这个好马不配双鞍，烈女不嫁双夫男呢，您怎么能这样呢？不是，闺女，我是为你好，您甭说了啊，您说我也不听。姑娘一转身走了。你看，闺女大了不能留，留来留去结冤仇，我为她好，你这玩意儿，这孩子这脾气，哎呀，可愁死我了，这可怎么弄呢啊？做那屋犯愁。哎，过了两天，这天跟屋正坐着呢，家里边那管家进来了，那什么大爷来串门来了。谁来串门来的啊？那个您舅爷来了，有打外地来的啊，说是从老家徽州来。哦哦哦哦，快快让他进来，让他进来。谁呀？金朝凤的小舅子。他们都是同乡啊，也是徽州人，在徽州开当铺的，姓程，叫程云。云呢，就是这个德云社的云啊，叫程云。哎，这一说打外边进来了。啊，程云带着自己的儿子，儿子叫程寿啊，小寿，这个是长寿的寿，爷儿俩进来了。姐夫，姐夫，哈哈哈！哎呦呦，嚯，内地你来了啊啊啊！哎呦嚯，爷儿俩都来了，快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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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这是风尘仆仆啊，这想起什么来了？哎呀，快点沏水，沏水，沏水果，吃饭了没有？吃完了，吃完了啊，聊会儿天吧。想起什么来了呢？这一问感情啊，是憋着上这儿来做生意的。他小舅子家里也挺有钱，开当铺的嘛。啊，之前呢在这个当地开，后来听说呢姐夫呢在浙江这儿生意好干，
就活动心眼儿了，咱们也去吧。啊，一个是在一个城市里边互相有照顾，再一个听说那儿人挺有钱的，啊，生意也好做。哎，行，这么着，他父子爷俩就奔这儿来了。这一瞧见了，很高兴。一会儿老太太也出来了，哎呦，兄弟呀，你来啦，高兴啊！坐在一块聊天儿，啊，就住下来了呗。因为做买卖，接下来你找地儿啊，找门脸什么的，闲下来说闲话。他这个小舅子挺聪明啊，这个程云。姐夫，我怎么看你有时候老愣神儿啊？你是不是有心事啊？哎呀，这别人我都不好意思说，你问我，我就得跟你说实话啊。我干了件错事儿。前些日子呀，家境也选秀女，我愁得没法，普天之下拉郎配，我就把闺女啊许配给我们这一秀才了。后来才知道，哎呀，太穷了，家徒四壁。咱家这个家境啊，我闺女，你说说，我说，我干了这么一件混账事儿，所以现在我真是进退两难。跟你说实话，我真没办法了。哎呀，姐夫啊，你糊涂！你，哎呦喂，你这么聪明的人，怎么犯这个错误呢？是不是？我那天还说了，我谁跟我一说话打岔岔过去了，我还想说这事儿了。闺女也老大不小的了啊！你要嫁外人的话，你还不如嫁给我儿子，让他，咱们亲上加亲呢。过去可有这个啊！咱们现在说了，近亲不能结婚。想当年这个很正常，甭管是姑表亲的还是什么的，人家讲的这叫亲上加亲呢。啊，表姐表弟，您看评剧《花为媒》不净这个吗？所以说当年这个不叫事儿。你这个要是许给我儿子，咱们两家亲上加亲，这多好的事情啊！哎呦喂，说了金朝凤眼珠子都快掉出来了。怎么呢？太棒了！第一是两家是亲戚，第二这小舅子家又有钱。对不对呀？这个玩意儿，哎呀，我还来得及，来不及。现在还有办法吗？姐夫，要是别人，这事儿就没办法；要是我，这个事儿就不叫事儿。不是，你得想明白了，我给人家写过合同，如果咱们要赖婚的话，他得上衙门告我去。告你能怎么着？对吧？天台县，完事再往上，台州府，再往上呢，浙江，浙江不行，进京。我还告诉你，不怕他进京，他上哪儿告都没事，要是闹了京城，他算死定了。怎么呢？京城咱有朋友啊，京城咱有朋友，咱那朋友做大官的呀，对吧？你这官司打来打去，打到京城，最后让大官来裁定这个事情，无论是什么事，到最后只要大官裁定，浙江省的官员也没有办法。哎呦喂，兄弟，你还有这两下子？哦，你还认识大官呢？你要早说大官裁定，那还说什么？那你说这事咱怎么办呢？啊，姐夫，这事简单啊，我呀，我得上衙门告您去，这为什么呀？要给我来个大官裁定？不是，这事儿啊，这样，就说咱们当年呢订过婚，你的闺女我的儿子订过婚，我这回来呢就是找你来，孩子要完婚，我没想到你把闺女许配给小韩了，所以说我告你一状，说你啊，一女二聘。哎，你看这怎么样？嘿嘿，大老爷准得传我呀，上了堂去。我一问这事儿，我说是有这么回事儿。老爷说："那得了啊，那个了了吧，你们两家成亲吧。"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那太棒了啊！可是你可想好了，这官司要是万一闹大的话，可我不跟您说了吗？大官裁定嘛，啊，不叫事儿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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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那你要听我的啊，你别上天台县告我去，你直接的奔台州府，
哎，你到那儿去踏踏实实的，因为什么呢？府里边要把这事儿打回来了，也就成了；打不回来，往上报，咱们就京城闹去，咱们就大官裁定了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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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当天俩人把这事儿就设计好了。转过天来啊，怎么办呢？先去呗啊！金朝凤说：“我呀，先跟他们探探口风，看他什么意思。如果说小韩一说，哎，拉倒了，家里穷娶不了了，咱们省了跑趟衙门。如果说他翻脸的话，咱们就照咱们的计策行事，这样的话也不至于以后见面尴尬。”哎，他小舅子说：“那也无所谓，你去吧，我听你个信儿啊。今天你去一趟小韩那儿，回来我等你个消息，我就奔府里边告状。”好嘞，去吧，找去呗。可是走走来走去，金朝凤觉得很尴尬啊。到了小韩家门口转了两圈，没好意思拍门，怎么呢？亏着心呢。又一想，我呀，别跟他说，我找他俩朋友去，跟那俩朋友垫一句话，让那俩人帮我撬和撬和。对，到那两家一问呢，说今天两位秀才啊，在诗社这儿写诗呢，去吧。过去文人秀才有个聚集的地方嘛，就像现在沙龙似的，哎，诗社，哎，拐弯抹角到这儿了，啪啪一砸门啊，一开门，秀才们都在了。哎呦嚯，你瞧，这是金朝凤啊，为什么客气呢？小韩的岳父啊，对吧？高看一眼，快请进来，请进来。他进来了，好好好，呵，各位秀才都在这儿呢，都在这儿呢啊，都在这儿。好，您坐呀，怎么这么闲着呢？是啊，这不是我也想跟你们学学写诗吗？其实是胡说八道，他有那个心思吗？张秀才、王秀才心里挺高兴，看见了吗？哀金似金，哀玉似玉。他现在是小韩的岳父了，说明他也憋着写写字儿、念念诗，这是好事啊。诗社里就有那朋友们跟着起哄，拿过笔来了，来吧，你给我们留个墨宝吧，也做个诗。他是真不灵啊，但是胆儿真大，真把毛笔接过来。哎呀，有日子没写了啊，先愁先愁。嗯，头句话，春天真挺好。大伙儿都傻了，这叫什么诗啊？春天真挺好，但是谁好意思啊？呵呵呵，写的不错，写的不错，来劲儿了。看我第二句，比冬天暖和，大伙儿就不说话了啊！你这第三句，再等些日子，你看，哦，那您最后一句是夏天了，写完了啊！大伙儿看看，这真棒，真好，哈哈，这要是拿出去卖去，这得卖老些钱了啊！哈，挺好，挺好。张秀才聪明，看看他，就说今天来这是有事儿。他不能上这来就写这个来丢人现眼的啊！您有事儿吧？哎，是有点事儿啊，有点事儿，麻烦你们。嗯，您说吧，咱不是外人。来来，您二位过来，您二位过来，把这俩保人叫到边上。我呀，我这闺女啊，原来许给我小舅子的儿子了，现在我小舅子呢带着孩子来了，这叫完婚，我现在一女两聘。所以说我很为难，我求您二位给帮个忙，能不能把小韩这个婚事说退了啊？哦，哈哈哈哈，王秀才一伸手把刚才写的这首春天诗抄起来了，唰唰唰唰撕碎了，啪给金朝凤扔脸上。嘿，你这什么意思？张秀才把毛笔接过来了，毛笔在砚台上嵌饱了，走到跟前奔着脸上唰唰唰唰，脸画了几下，一脸的墨。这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你呀、啊、不要脸，你少来这套，你这就是反悔了，知道吗？啊，不是，你们也不能这样。哎呀，那我这一脸呐，开门往回就跑。回去之后小舅子还等着呢，这哎，你这怎么回事？什么怎么回事啊？我那个嗨，我上他们那儿去作诗对文，没想到他们太爱我了，都要在我这儿题诗留念啊！他们给我签点字，行，这不重要了啊！内地打官司，打官司去吧，告去吧，这事儿啊，非得大官裁定。惊嘞，都准备好了啊！这位小舅子程云收拾东西，赶奔台州府。
台州府这个县太爷是新上任的，是个福建人啊，姓吴，口天吴，叫吴廷弼。年轻的时候啊，就是名震八闽大地，小的时候被称为是闽中的神童啊，人非常的好，爱文采不爱钱财。刚上任没几天，这一听来打官司的，升堂吧。上堂来一问，程云往这一跪，怎么来怎么去，我们两家说好了，爱好做亲，亲上加亲。现如今他背着我，把闺女许配给韩秀才了，如何如何？大老爷，您这个一定给我们公断，把这事儿说了。哦，大老爷详细问明白了，这里都有谁有谁有谁，吩咐差人带所有的人意，把人带齐了之后，3天后升堂。那个简单呐，满盘也没几个人，不是什么大案子，对吧？这来了之后，告诉这个金朝凤，有人告你，打官司你去吧。好，好，我去，啊，看看你该带的、该准备的。好，好，好。走之前，他留一心眼儿，心说，小韩那边有俩保人，有俩证人，我得带个证人。我哪有证人呢？想来想去，把当铺里那二贵叫来了，你跟我走，你都知道。二贵傻了，我什么也不知道，你去了就知道。就说我跟程家我们有亲，当年就有如何如何这事儿，你就说你知道就行了，编个瞎话吧。我害怕，你不用害怕。回来之后有赏有赏，我那行那去吧，跟着去了。这儿叫完之后，差人又奔小韩的家，把这事儿一说，小韩说好，我跟你们走，有凭有据啊，写着字儿啊，姑娘的头发都带着，全案人等3天后来在了衙门这儿等着。大老爷依次都叫上来，你姓什么叫什么，每个人都说一说吧。啊，都说完了，大人这心里边就明白个八九不离十了。好，所有人下堂，单留金朝凤给大人叩头。嗯，你姓金呐？小人姓金。好，这个你说这个你闺女许配你内地的儿子这个事情什么时候定的？这个好多年前我们一块定的，好多年前定完之后，我们就当天我们还一块喝酒庆祝嘛，是不是？哦，喝酒那天是什么时候？五月节啊，端午节嘛，是不是？端午节的时候我们一块喝酒庆祝说的这事儿。哦，行，你下去吧，下去听审。是，下去了，把程云叫上来了。你儿子娶金朝凤女儿这个事情，你们定的是什么时候？我们很早以前一块定的，定完之后我们就亲上加亲嘛。哦，完事有没有一起喝个酒庆祝一下？有，喝酒了。哦，喝酒那天什么日子？这8月15啊，8月15。哦，好，你下去吧啊，来呀，带上证人，把二贵叫上来了，给大人磕头。哦，他们两家接亲这事儿你知道吗？我知道。他们说还一块喝酒了，有你没有啊？有我。哦，什么时候一块？是个春节吧？大老爷乐了，仨人说的时间不一样，这就说出三节来了，再加上两寿，那就是说相声收徒弟了啊！三节两寿嘛，嗯，好，来呀，全案人等上堂，全人等上堂。刚才说的时候，旁边有师爷都写下来了啊。大人一拍桌子，大胆的狂徒啊，一个吃饭的时间你们说的都不一样，分明是要欺骗老爷。你说的是端午，你说的是八月节，你说的是春节啊，看起来抄手问世亮而不招啊。来呀，有差人们喊上，有，每人重打30大板。好家伙，堂上就乱了，咕噔一下子，小韩撩医生跪倒了。大人，我求您啊，那个我给我岳父求情，他老人家一时糊涂，您可千万别打他。怎么呢？在堂上咣咣咣真这么打，以后这亲戚都没法做了，给讲情。大人乐了，好啊，你看见了吗？你无有翁婿之意，他倒有父子之情，看在小韩的面上，减你20板，打10板，那20板加在那俩人的身上，
等于金朝奉挨十板，那两位每位40，蹬下去就在堂口褪下裤子来，乒了乓乒乓乒乓，这顿打呀跟杀猪一样啊，蹬上来有招无招，大老爷我招了，我错了，我们是说瞎话，一块做了弊，我改了我改了。老爷点点头，成云啊，还这二贵，你们俩有什么说的？我们没有什么说的，我们错了，我们改了，我们今天来是给韩秀才道喜，祝你们俩人白头到老。那图什么许的这是？大老爷点点头，来呀，举节画押，我命你3日之内送女儿过去跟他完婚，如果不然的话，你再回来咱们可不是石板能解决的。老爷甭三天，我回去今天就把人给他送过去啊，我得回家养伤去啊。都轰下去，单把小韩留下来。其实之前呢，吴的人就知道小韩这个人，也看过他的文章，所以说看看小孩的样儿，上人见喜，非常的喜欢他。嗯，很好，今天你完婚了，老爷我呢赏你20两银子，希望你完婚之后不要贪恋枕席，好好的用功，听见了没有？谢大人，愿大人恭候万代。这磕头，好了，回去吧。全案人等回去了，高兴。一会儿的功夫，衙门口来人了，大人给了20两银子随礼，那就成了吧。哥们儿朋友来了，帮着一块儿张罗着啊，先买点家具啊，买点被糊褥子，屋里边张灯结彩，又办了这么几桌，这儿都预备齐了。金朝凤那边雇的花红大轿把姑娘送过来了，姑娘也挺高兴，行了，这个我爹不丢人呐，也是不长进，今天成亲，今天挺好，丁是丁，卯是卯，今天日子就挺好。两个人拜天地，入洞房，大伙儿跟这儿祝贺喝酒，成了人间一段佳话。金朝凤这屋里边也摆了一桌酒，桌子上呢4个菜2壶酒，金朝凤坐在这儿，对面呢坐着他这小舅子程云，俩人对脸坐着，你看我，我看你啊，来呀，喝一杯啊。程云呢不像金朝凤坐了这么踏实，为什么呢？他挨了40板，这个10板就稍微好一点啊。程云呢欠着身子啊，哎，来喝点酒啊，喝点酒踏踏实实的咱好睡觉了。嗯，这个内地姐夫，嗯，咱俩可是实在亲戚啊，你这趟可是不白来呀！啊，你这个孝敬我10板屁股啊，你有什么感想吗？姐夫，您怎么还得便宜卖乖呀？您才10板啊，是不是？我这不还比您丰收了吗？啊，我还替您挨了10板呢，我这40板啊，好家伙，到现在这都是木的，我估计睡觉我就得趴着躺着不成啊。行吧，事已至此，说别的也没用了。闺女也给人抬走了，她洞房花烛夜啊，咱俩人这儿对脸谈心。我一件事想问你啊，说别的都没用，你跟我一定要说实话。姐夫，你说吧，你打算问什么啊？打算问什么？之前你跟我说打官司不怕大，最好呢上府里头打，别上县里头，因为府里头容易把事儿闹大，闹大之后呢就能闹进京，进京之后呢就都有你了啊。这话是你说的吗？姐夫，是我说的。好，敢承认你就是英雄。你一直跟我说进京之后大官才定，大官才定，你那朋友是大官，怎么个大官裁定？你给我解释一下。程云端起杯来一饮而尽。姐夫，大官裁定，大官裁定不错，我是有一朋友
在京城，他不是个大官，他是个木匠，这个不是大官才定，他定大棺材，我去你的吧！